一名男子喝酒后精神恍惚，站在家门前，救护车接获男子的报案，赶紧到场，但男子嘴里不断念念有词，自己还走上救护车。 男子躺在担架上，倒头就呼呼大睡，偶尔还发出打呼声。没想到男子到了医院后，拒绝量心跳和血压，还大声喊着要直接看医生。最近有发烧、咳嗽就讲了，没办法讲话。 最难不配合检查，护理师在现场不断安抚，没想到男子竟然拆掉量血压的压脉带，丢在地上，转头就走，甚至还怒骂护理师，让一旁的消防人员和护理师直接看傻眼。这什么东西呀、我都快死了！患者身上都是酒味，那我们有问他说他怎么了，他只有跟我们说他痛到快死掉，要赶快去医院。可是整个过程当中，就是患者全部都可以自行行走。男子酒后上救护车，不仅在车上大睡，还大闹医院。而消防单位提醒，把救护资源留给有需要的人，才不会让该急救的民众叫不到救护车。记者曾伟翔、林玉君南投报道。